各位观众朋友您好，非常欢迎您再次收看大法古节目。那在上一集里呢，师父告诉我们说，自我成长另外一个方法呢，就是要时时观察自己的内心，了解自己的情绪和念头，然后呢用意志力来控制。我想很多人呢可能都用得着这个方法，那么是不是还有其他更好的方法呢？让我们继续来请教圣严法师。师父您好。大家好。是，师父在今天这个混乱然后紧张匆忙的时代里面，我想人的情绪啊时时刻刻都在浮动，所以怎么样控制自己的情绪是非常重要。师父在上一次已经教我们一个方法，那是不是还有其他更好的法门可不可以告诉我们？在我们的日常生活里边呢，一个是转移法啊，这我们在上一集里边已经讲到，不要把那个焦点老是注意着你的情绪里边的这个爆发点。比如说你在散散步啦，或者是喝一杯水啦，或者是去听一首非常这个柔和的音乐啊，或者是找个朋友跟他谈谈话啊，那情绪就会呀、慢慢的就会往下降啊。如果说不使用这个方式，是不是也有呢？有，就是我们那更细一点的啊，就是先看我这个念头从哪里起来，先看那个念头怎么产生的，一定找不到的了，不知道从哪里产生，那个突然就出现的。有的时候会知道啊，有的时候会知道，有的时候知道什么原因知道的，这个什么原因知道的，那这个知道这个原因，既然知道这个原因，那生气有用吗？生气既然没有用，那处理这事情才是有用的。生气没有用，那既然生气没有用，为什么要生气？这个情绪动了以后有用吗？情绪动了以后没有用，反而对自己来讲啊，会乱了方寸。嗯，这个时候可能出言不逊啊，可能呢、动作上就粗暴啊，还有我们这个细胞不知道要死掉多少。对，这个时候呢，这个就是我们的伤身又伤心啊。是啊，所以这个热能，我们这是消耗我们自己的体能啊，在相当多的这个。当生一次气以后的人，或者情绪波动以后的人呢，他会有点累，就好像做了一番工了，对，这个有点累，那个原因。说有时候气得发抖的嘛，气得发抖，真的完了以后觉得好像身体还有点在颤抖，很累哦，对，很累，蛮累的。那既然如此，为什么要自杀呢？这个没有必要嘛，那处理问题是要重要的，面对的问题、处理的问题是重要的，所以你先看这个念头从何起。这个情绪从何起？不知道的，既然不知道，那无聊嘛，这根本不知道什么原因就产生这个情绪，暂时无聊嘛，这个那就不要管它了，这个根本没有发生的事，或者是已经发生过、老早发生过的事，现在也是，对对对，这个对，为什么还生气？那至于说已经知道是什么问题，什么原因，那就自己知道，从何起，也从何灭。从哪一点起，从哪一点灭？灭的时候就是说，面对这个问题的时候，你这个，这个气就不必生。还了解到自己的健康的问题，这个没有必要。那这个就是非常用智慧的一种方式来处理自己啊。是。那么这个智慧是什么叫？什么叫智慧？明白它的起灭的来龙去脉。什么来龙去脉？我们的情绪的来龙去脉。知道了以后啊，那就是应该是怎么样的就把它怎么样的处理，这上帝的归上帝，凯撒的归凯撒，那个就是这个问题通通就交代掉了以后，直接就是没有事，既然就是没有事，就是情绪就会安定下来啊。另外一个呢，根本不管他的呀，这是更深一层的啊，方法呢，根本不管他的来龙去脉。不管它的这个源头是什么，起因是什么，爆点是什么，不管它的，而是呢，这下子就看我的念头，这是好念头吗？
这是智慧的念头还是烦恼的念头啊？嗯，哎，既然是烦恼的念头，那好蠢呐、啊！人一定要有智慧，那才是啊，这个人之所以为人的可爱、可取、可敬。如果自己没有智慧，也老是在那边自己啊，给自己过不去，这多蠢呐、啊！是，那这就是。不是智者，而是了愚者。那我自己愿意做愚者吗？就是看这个念头，不管它是好坏，不管它是怎么样子起的，那当下马上就给它就把它停止了，马上停止。不看它是如何起，如何就是如何生，只看它是好还是坏。如果是不管它好坏，就是凡是情绪都不是好的。对对对，只看他是不是智慧还是愚蠢。对对对，如果有智慧的，就是一定是智慧是清凉的。是。这个烦恼是这个闷热的，烦恼就是像比如说闷烧锅那个样子，一直烧的非常的这个痛苦的。有智慧的是非常清凉的愉快的。所以当自己觉得有烦恼的时候，这个附近里面叫做热啊，恼就是烦恼，热就是啊火热，是火辣辣的，是那这种啊，虽然还没有到地狱里边去，其实这就是地狱啊，热地狱啊，火热地狱嘛。所以当我们烦恼的时候，事实上就在地狱里面，自己是就在地狱里，自己把自己坑到地狱里面去，这个是多蠢啊！那没有人把你放到你地狱里去，你自己要放到地狱里去了。所以说呢，在这个时候马上啊。你就一下子就断掉了，当机立断，马上当机立断，这个一起来马上就不见，一起来马上就不见，这个不容易，是啊，做到这一点不容易，那个应该是还是要从第二个层次，我刚才讲，念头起，念头灭，看着它起，然后呢让它灭，这个功夫一定要从这里做起，然后再进一步啊，才能够发现起马上就不见，发现起马上就不见。发现起马上就不见，这个我们叫做贤者。贤者并不是没有烦恼，但是这个烦恼已经不会伤害他自己，这个烦恼不会再伤害到其他的人，这个是啊，自我成长过程之中非常重要的一个阶段。我想下边这个下一期啊，我还要谈谈怎么样子成自我成长。是，谢谢师父开示，那么也非常欢迎您在下一集里面继续跟我们一起分享佛法的智慧。